上人上人，我们爱你哦。师徒温馨座谈，环保志工尽显欢喜之情，个个唱作俱佳。在高梦中，地位相转。平时用鼓掌的双手做环保，上人行脚嘉义，弟子把握因缘，有如撒娇大会。哪里有需要就往哪里去。停业十多年的华济医院将转型为长照机构，透过慈济协助，将辅具赠送给身心障碍者，志工大动员，将物命发挥最大效益。全部都要给我们，都要给我们慈济的辅具平台来使用。而且如果说我们有多余的，都可以送给我们需要的一些弱势的团体。收录嘉义所有环保站，每一站地理位置的特色、精彩人物故事，都在《家家有本环保经》这本书中。而里面的人物本尊，这一天从书籍走了出来，见证生命美善。人生啊，可以扮演很快乐的角色，不一定他在什么样的阶级，既然对人生有帮助，咱付出就是值得。上人赞叹环保志工守护地球，期许大家盘点生命的价值，继续为利益人群而付出。大爱新闻李亚平、林欣宏嘉义报道。